空军今仔针对永宁高教机的失事对外说明，指出讲15日早起8点38分，高教机对台东的志航基地起飞，升空2分钟了后，飞官是回报讲2粒发动机拢故障，因为这款状况较罕见，敢是受到鸟仔的攻击。空军嘛表示讲无排除任何的可能，目前有关键的乌鸭仔佫还未找到。国机国造永宁高教机顶一日头一届发生事故。加在飞行员跳伞疯救起来，空军18做专案说明，讲飞官林伟驶永宁高教机，15早起8点38分为台东志航基地起飞，做例行性的训练。想不到起飞2分钟了后，伫志航基地东北边4海里的所在回报mayday，也佫有双边的发动机失效。飞行员是赶紧跳伞，救护机伫8点52分起飞，9点51分发现飞行员伫导升艇内底。赶紧甲吊起来，甲伊送病院。整个飞行情况到目前为止都非常的正常。好，画面会停在这个地方，是因为这个时候发动机出现了失效的情况。永宁高教机发生事故迄一天天气真好，有符合训练的标准。空军透过飞的路线，发现飞行的情形甲起飞一切拢有正常，一直到2分钟的时阵开始有各样。根据飞行员的讲法，伫高度差不多2000英尺的所在，明显感觉推力无去。检查发动机仪表，各项的数值持续在落，显示器嘛拢无法度显示，伊随通报，而且随弹射跳伞走出去。不过，双边的发动机失效是真罕见，也若敢有受到交击，空军讲无排除任何可能性。但飞行口述的这个情况呢，比较没有闻到一些异味焦臭味或者是发动机有一些抖动这个情况那它的叙述的情况就是明显的感觉到推力丧失。针对予永宁高教机残骸的进度，空军目前敢若找到倒边副机室甲固定室，也若关键的乌鸭仔到今也未找到。针对这点，空军请海巡艇炸升力，还有水底声音定位器继续咧找。也若其他的永宁高教机目前拢停飞，执行天安的特检。外界关注讲，敢会影响飞官换装的训练？那在目前整个换训的这个情况呢目前都不会受到任何的这个影响。当然我们就尽快的找出有可能的原因，做完相关的训练跟相关的这个飞机特检。针对永宁高教机的飞官林伟跳伞逃生，得到大社济议元首马丁贝克的认证，才做好运的第7777个疯救起来的人。照国际流程，马丁贝克会颁发证书甲纪念品予伊。针对这点，空军回应讲乐观其成。公司新闻台北报道。